老张，来！哎呀，这小子中了蛇毒了，要不我们救他吧？不用，你莫慌莫慌，这小子注定了有此一劫，稍后便有人来替他解毒，咱们还是不要在这儿添乱了，随我走。看来这吕洞宾的仇家还真不少啊，我先取了你的精气再说。 本想吸了精气永葆青春，却未想竟吸了毒气，变老变丑怎么办呀？怎么是你？不，不是我，不然还会有谁？冬冰，冬冰，你千万不能有事。 蛇毒是催眠。